花莲市与日本岩手县盛冈市地盟好友城市已经迈入了第四年，为了促进两地之间在观光、体育、农业以及文化等方面有更加紧密的交流，花莲市长魏家彦12号是特别率团前往参访，并且也期盼再次邀请盛冈山车前来采街，为花莲再掀起一波观光旅游热潮。花莲市公所同仁拎起行囊，在市长魏家彦的率领下，12号特别前往日本岩手县拜访地盟友好城市已经迈入第四年的盛冈市。而成员中除了公所科室主管，这次也邀集花莲市民代表会主席李政委等多位代表及里长同行，期盼借由参访行程与盛冈市持续推动国际城市交流计划，共同探讨两市之间的未来发展。拜访我们盛冈市一所后，那也要拜访新任的市长，那目前就是其实采街的部分，我想大家一定不陌生，那也希望说能够再次的到来花莲。第二个目的就是我们也希望说能够透过一些民间的一些交流，能够有一些农产品的一个往来。那我想盛冈的苹果其实是在台湾非常的盛名，那也希望说能够再次的引荐一些在地的一些农产品，能够让大家都知道。那我们也希望推展我们花莲的农产品给大家知道。市长魏家彦表示，花莲市与盛冈市已经有超过20年的深厚交流基础，这次透过实地参访，希望能在观光、体育、农业及文化交流等层面持续深化合作，为两市之间开创更多双赢效益，并期盼这次邀请盛冈山车前来采街，为花莲再掀一波观光热潮。记者徐立勤，盛冈市报道。